软医、民医、良医，你会选哪一个？那3个都想要啊，但是现实有这么好吗？我跟你讲，软医啊，他跟你解释了很久，但是你并没好。那民医呢，很难挂号，可能只给你10秒钟，看一看就叫你出去了。但是啊，我觉得良医啊才是真正的医师啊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良医呢，他可以告诉你哈，你到底为什么生病，以及告诉你哈怎么样去预防下一次再生病。那我不敢说自己是神医，但是我可以告诉你说，我应该是个久病成良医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本身有这个过敏的体质，那过敏的体质就会在这种上呼吸道感染，不管你是口鼻啊、A 流啊，这个会一直咳个不停，最长有咳超过2个月以上。我用治疗自己的方式来治疗病人，根据我的方式去做治疗，那不只可以治愈哈，而且也可以知道说下次怎么样去避免这样子的状况。何医师，你这样才是真正的良医吧？我是何建辉医师 ，Dr. Airway， 你的呼吸道医师。你有久咳气喘的问题吗？来找我就对了。Just care, we care。我教你如何把呼吸道照顾好。好，那我们听一下，好吧？好，来深呼吸。